目前就读国立体育大学的李廷瑜是前任女子3000公尺障碍全国纪录保持人。然而，升上大一的李廷瑜成绩却不进而退，碰到严重的撞墙期。可能是上大学之后吧，就是因为可能是严重课表不适应，然后就是自己可能心态也没有调整过来，对吧、啊？所以导致这场比赛，可能这场比赛好的之后，适应课表之后应该会好一点。即使遭逢近期的挫败，李廷瑜依然不气馁，在全大运之前替自己订定了新目标。全大运的目标就是因为今年有东亚运嘛，然后就可以看能不能达标，这样就是10分30，就是3000障碍要达标。持续调整的李廷瑜希望能在全大运之前重返巅峰，与新科纪录保持人陈昭俊的对决也将成为田径场上的一大焦点。记者蔡立维、蔡嘉华台北报道。